大家好，今天我来叫你们的生死爱心的生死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视频ก็จะมาสอนเกี่ยวกับคำศัพท์ของความรักเนาะ爱情的生死，我爱你，爱人，心爱的，星星，抱抱，抱抱你，抱抱我，想你啦，想他，爱我吗？爱你，保护，爱惜，保护你，我保护你，心爱的，我爱你，妈妈，我爱你，爸爸。